眼前这个酷似向佐的男人正是韩国闻风丧胆的杀淫魔，可他明明犯下了7宗罪，最后因为证据不足，只被判了15年有期徒刑。本身韩国没死刑，死者家属声嘶力竭地喊着让他偿命，阿佐只是神情冷漠地看着他们，丝毫没有注意到人群中站了个女孩，面无表情地盯着他。这个女孩心中的恨意比谁都更深，她的名字叫喜柱。几天前，她还准备好了蛋糕要给父亲过生日，谁知父亲在追捕阿佐的过程中被他残忍地杀害了。父亲知道小西还在家里等着自己，便强忍着疼痛爬回家里。然而此时的喜柱却在熟睡中，并没有听到父亲最后的呼唤。第二天一早，父亲的2个同事来到家里给他过生日，二人一进门看到一滩血迹，老金立马警惕地举起枪，打开门一看，发现喜柱坐在地上抚摸父亲的脸颊。父女俩的头上都戴着过生日的帽子，但此时父亲的尸体已经凉透透的了。老金知道杀人凶手一定是阿佐，他花了3个月的时间将其抓住，法院只判了15年有期徒刑，这让喜柱和老金一时陷入到绝望。也就从这时开始起，喜柱的心里埋下了一颗仇恨的种子。15年后，喜柱终于从一个天真无邪的小女孩长成了一个心理扭曲、变态的复仇机器，而她与阿佐的战争也即将拉开帷幕。可监狱里蹲了15年后，阿佐终于被放出来，结果刚走没几步，一块豆腐就砸后脑勺点儿，来人正是老金。너 국밥 좀 더 처먹어야겠다. 내가 왜? 1명 못 밖에 안 살았잖아. 6명 더. 그건 당신 계산이고 기대해라. 내가 무슨 수를 써서라도 다시 쳐놓을 테니까. 老金递给阿佐一张名片，告诉他你想自首的话来警局找自己。临走前把烟头丢进阿佐的兜里。而另一边，此时的喜柱已经长成了一个亭亭玉立的大姑娘，她每天都会用名人名言来激励自己，墙上满满的都是写给自己的话。喜柱虽然长成了一个心理扭曲的人，但在别人的面前展现出天真善良的一面。路上遇到邻居时，他会热情地打招呼；遇到有需要帮助的人时，也会不遗余力地帮对方。由于母亲早就改嫁了，所以喜柱每隔几天就会来到母亲所居住的小区来看望她。只是他从未在母亲面前出现过，每次都是远远隔着窗户看着。然而继父对母亲不是十分友好，整天就知道出去赌钱，输了还会回家殴打母亲。所以在遇到继父的时候，喜柱会走上前去警告他。 여자한테 친절하랬죠. 아이 깜짝이야. 야 또 뭐냐? 어? 얘가 참 잊을만 하면 순서 잘라먹고 나타나고 지랄을 떨어 이 확 그냥. 아저씨 곧 죽을 거예요. 继父还以为喜柱不说了一句疯疯癫癫的话，殊不知很快这句话成真。看完母亲之后，喜柱来到警局上班，但他不是这里的正式员工。不过每个月发工资时，老金都会让大家凑一份工资给喜柱。由于喜柱平时在警局很勤快，不管什么事都抢着做，还跟个小太阳一样给众人带来欢声笑语，所以大家很乐意出这份钱。有的人额外多给他一份奖金。这时老金将阿佐的资料递给2个警员，让他们去盯这个人。 근데 반장님, 얼마나 용의자도 아니고 법무부 아들이 알아서 관리를 하시네. 네가 반장할래? 아닙니다. 老金知道，像阿佐那样的杀人狂魔一定不会改邪归正，总有一天还会有人死他手上。只要盯紧他，就一定会找到他犯罪的证据。2个警员只好去了。然而此时的阿佐在享受人生，找来一个女人释放压力，动作粗鲁的他让女人觉得要死床上了。好在最后女人安全出来了。谁知就在上车之后，司机却表示自己要去方便一下。此时喜柱藏在附近观察一切，他掌握着阿佐的一举一动，等一个合适的时机干死他。 可就在司机方便的过程中，身边出现了个人，来人正是阿超。他恶趣味的用尿给司机的新款 AZ 洗了个澡。아이 씨발. 야 이 씨발 새끼야. 죽을래? 내가? 이 씨발 새끼가 이게. 司机还不知道自己招惹了不该招惹的人，下一秒他就倒在了地上，一滩血迹顺着他的脖子流了出来。司机就这样领了盒饭。来人用剩余的水将小刀冲洗干净。他的作案手段和韩国杀人魔阿佐比起来有过之而无不及，而他也不是别人，正是阿佐发小阿超。这哥俩行，一个像向佐，一个像邓超。女人等了半天不见司机回来，此时车里多了一个人，他还以为是司机，嘴里喋喋不休的抱怨怎么这么慢呢？谁知身后突然出现一把弯刀，下一秒女人脖子上多道口子。 站在不远处的喜柱将这一切尽收眼底，这让他一时间陷入懵逼。在此之前，喜柱坚定不移地相信阿佐就是杀死父亲的凶手，可如今却出现另一个凶手。 누군데 내 숙제를 대신하는 걸까? 저랑만큼이나 또 복잡해지네. 第二天，老金便带着警员来到案发现场。老金觉得这一定是阿佐做的，于是就让手下把他抓了起来。但手下却觉得这一切似乎和他无关，因为昨晚上他们蹲守的时候，发现阿佐一直都待在酒店房间里，并没有下楼。可老金固执地认为就是阿佐干的，于是亲自去审对方，谁知阿佐竟第一时间否认了。 4번을 밖에 안 나갔으니까
카메라 지킬 일도 없고 방구석에서 TV만 쳐보고 놀아서 본방들 시간대별로 독후감 쓸 수도 있고.阿佐表示，自己虽然是个杀人狂魔，但也不是随便就杀人，时机不对、场合不对、人物不对的情况下，我不会杀的。老金很好奇他的杀人理念究竟是什么。 우월감? 老金虽然很想当场就将阿佐抓起来，但因为他有不在场的证明，所以老金只能先放了他。谁知就在阿佐出去时，与喜柱撞了个正着，瘦小的喜柱直接被撞倒在地。阿佐见她不过是个小女孩，于是便伸手将她拉了起来。喜柱知道现在自己绝不是阿佐的对手，因此只能将自己的手递出去。阿佐拿起喜柱的工作证看了一眼，确定自己不认识他，然后大摇大摆地离开了。喜柱看见他的眼神里充满了恨意。 随后，他来到卫生间，将那只阿佐碰过的手洗了又洗。与此同时，喜柱的母亲刚回到家，被继父追着要钱，母亲不给，继父就一顿泡子，拳打脚踢。此时的喜柱站在不远处，将一切尽收眼底。屋子里时不时传来母亲的惨叫声。不一会儿，继父从里面走了出来，他嘴里一直抱怨母亲不给自己钱，一边将刚刚抢来的钱放在兜里，并没有注意到角落里站一个人影。 너도 내가 왔다고 했죠? 또 너냐? 아 미치겠네 진짜. 씨발 오늘 무슨 날이야 오늘 진짜. 씨 골고루 찌랄들이야. 야 마태아, 이 아직 기분 별로 안 좋거든? 이쪽으로 꺼져라. 谁知喜柱将他拉了回来，一板砖把他放倒在地。就在继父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什么时，喜柱拿着砖头走了过来，一下又一下砸他脑袋，直到他头破血流、砸稀巴烂才停下手。第二天，警察来到了现场，此时阿佐也正好从这里经过，他好奇地上前看看发生什么事儿。 只见死者除了头部被砸稀烂之外，脖子上还有一道血淋淋的口子。阿佐下意识地认为是发小阿超干的，因为抹脖子是对方最常用的杀人手段。不过他很快就发现不远处站着一道人影，来人正是杀死继父的凶手喜柱。阿佐猜测他就是真凶，于是追了上去。好在喜柱对这里的地形比较熟悉，很快从阿佐眼皮底下逃跑了。 另一边，当继父的尸体被抬到太平间后，老金等人发现他的死法和之前俩人一样，短短2天发生了3起命案，这让老金觉得一定是阿佐那个杀人狂魔干的，于是他就想将阿佐抓起来严刑拷打。 현행법도 아니고 물증이 있어야 뭐라도 내주든 말든 할 거 아니야. 虽然他在15年前有过犯罪史，但是在没有找到足供证据之前，谁都不能保证凶手一定是他。这时，阿佐所在酒店门锁呢偷偷被人撬开，来人正是发小阿超。在青春期时，二人就挺变态，愿意虐杀一些小动物。后来他们同时喜欢上一个女人，为了不让这个女人影响他们之间的关系，阿佐将那女人给干死了。此事发生后，两个人关系变得更加恶劣。 同时，虐杀小动物也不能再满足他们变态的心理，于是他们开始虐杀人。可同样是杀人，他们的作案手段却大有不同。阿超喜欢抹脖子，阿佐喜欢用刀子刺穿别人的腹部。同时呢，在里面玩手机的阿佐听到门被撬开的响动，当阿超走进房间时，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随后他察觉到浴室里好像有人，走过去将浴室灯打开。阿佐拿把小刀对着门口，两个多年未见面的老友就这样隔着门对峙着。阿超将手放到门把手上，阿佐的刀直接刺了出来。 此时，外面传来了一阵敲门声，来人正是老金。他见门没有锁，直接走了进来。 사정을까지 침해하고 그러면 안 되지. 침해가 아니라 관심이다, 새끼야. 하루 종일 안 나오길래 배졌나 싶어서 왔다. 老金没有注意到门后藏着一个人，正用一把刀指着自己的后背。阿佐用眼神告诉老金，背后有人。 손님이 와서 내 뒤에 누가 있냐? 老金突然拿出枪挟持阿佐，此时阿超已经消失在视线中。而另一边，喜柱不放心母亲，于是来到家里看望他。按了半天门铃也没有人开门，只好推门走了进去。结果却看见母亲一脸病态地坐在地上。喜柱走上前，发现母亲已经停止呼吸，丈夫死后，她竟受不了打击，服毒自杀。喜柱不知道的是，究竟自己是不是做错了？她只是不想再看见继父殴打自己的母亲而已。没成想奸计害死了妈妈。老金觉得阿佐这是3起案子的凶手，肯定是他，于是每天盯着他，有时还会冒出来给他制造点麻烦。但阿佐对这熟视无睹，他知道老金有怨气，也知道老金出于对喜柱父亲的愧疚，因为那天值班的人本是老金，临时有事，并让喜柱的父亲来替自己的班。如果没有这个小插曲，那么那天晚上死的人应该是老金。被戳穿了心事的老金很是愤怒，他将阿佐拉到外面，并按在车上暴打一顿。谁知阿佐却告诉他一个秘密5방 총들 왜? 조금만 못 찾아가니 왜? 이 씨발 새끼가 진짜. 原来阿佐当年不止杀了7个人，而是12个，有5具尸体被他埋了起来。老金等人至今还没发现。若不是今天自爆出来，老金这辈子都不知道真相。这让老金觉得自己警察尊严受到侮辱，恨不得一枪给他毙了。好在手下及时给拦住了。 찌르길 좋아하는 놈
애들 좋아하는 두 놈이었네.既然分不清杀死父亲的凶手究竟是谁，那么他选择两个都干死，于是开启了自己的复仇计划。第二天，喜柱来到宠物店，并买了一根超大号狗绳，然后买了一车啤酒瓶。而另一边，阿佐找到阿超的店里，时隔15年，两个老友终于见面，他们依旧对当年事耿耿于怀。 왜 그랬냐? 뭐 그냥 달라 그랬으면 줬을 텐데 왜 몰래 훔쳐먹고 겁나서 꼬부른 거냐? 훔쳐먹은 거 아니야. 윤정이가 더 이상 널 좋아하지 않았을 뿐이야. 阿超下意识地握紧手里的刀子，阿佐也将目光落到刀上。他们是这个世界上最懂彼此的人。阿佐甚至还和阿超讨论起杀人时的感觉，这种感受只有他们俩最清楚。可他们谁都没有体验过被杀的感觉，不知道谁先会被谁尝试到。 널 뽑고 자는 날이 오늘이 마지막일 거야, 친구. 다음에 다시 만날 때 혈관을 따라서 산채로 널 갈기갈기 찢어 죽일 거거든. 조심해. 阿超知道阿佐从不开玩笑，他要杀自己就一定会动手。见阿超被吓得大气都不敢喘，阿佐不禁笑出了声。临走前，他还把自己抽剩下的烟放到桌上，一如从前一般，二人共享一支烟。 可直到阿佐走出去，阿超也没有去拿那支烟。当天晚上，阿超一直处于惶惶不安的状态中。他回到家里，发现家里灯都坏了。阿超以为阿佐藏在里面，整个人小心翼翼。这时，他脚下发出一阵碎玻璃的声音。阿超低头一看，发现地面上铺满玻璃碎片，脚也被划出了血。 누구세요? 坐在里面的人并不是阿佐，而是喜柱。他用自己单纯无辜的眼神看向阿超。 안 넘어졌네. 阿超就这样被电晕了。喜柱踢开玻璃碎片走了过去，将狗绳扔在他身上，抓起他的手查看一番。见阿超的手上有明显老茧，肯定是喜欢用割的人。 피각을 못 느끼고 재료로 쓰이는 걸 행운인 줄 알아. 아파도 좀 참고. 随后，喜柱用极其残忍的方式将其杀害，他这也算是为父亲报了一半的仇。接下来就是阿佐。当晚，他洗完澡在床上躺着，突然意识到身旁有东西，掀开被子一看，床上有具尸体，用塑料膜给包裹起来的。阿佐将塑料膜掀开，里面竟是阿超。就在他处于震惊状態时，背后突然冲出一人。 저기 먼저 우리 배에 칼 들어갔거든. 움직이기 힘들 거야. 누구야? 나? 오래전부터 널 내 맘속에 가둔 발견아. 그냥 죽여. 그럼 진실에 묻히잖아. 面对不共戴天的杀父仇人，喜柱毫不犹豫用狗链套住他脖子，将他像狗似的趴床上。即便是到这种时候，阿佐的嘴依旧很硬。 너 지금 안 죽이면 나 감당 못한다. 나도 명색이 경찰인데 널 죽이고 내가 표적이 될 수 없잖아. 喜柱将狗链拉紧，直到阿佐要断气时才将狗链松开。喜柱知道自己不能杀死阿佐，否则会被警方盯上，因此只能选用另一种方式将阿佐送进医院。随后，喜柱打了报警电话，老金很快带人来到这里。他们在房间里搜查之后，除了阿超尸体外，发现了2个浑身是血的人，都是喜柱藏起来的。他想用这种方式嫁祸给阿佐，顺便将阿佐送到警察手里。没成想，喜柱都做到这一步了，这群不中用的警察依旧不小心将阿佐放跑了。在送阿佐和受害者去医院的路上，警员一直询问受害人的姓名。此时，受害人自然一句话说不出来。然而，他看到阿佐苏醒了，阿佐对受害者比了个不要出声的手势，随即将警察打晕。 피해자씨, 피해자랑 피살자랑 차이가 뭔 줄 알아? 말을 할 수 있다가 없다야. 살려서. 신문만큼 확실한 건 없거든. 不得不说，阿佐还真是个反侦查意识极强的人。他知道死人是最好的守信者，于是残忍将女孩杀害了。随后，阿佐从救护车里逃了出来。得知警员们居然在这种情况下把阿佐看丢了之后，局长气得美人给了一脚，队长老金更是受到最严苛的责罚。 현상금 제보내보내고 내 시컴이 너무나 다 이용해봐. 然而阿佐却不在意自己被通缉的事，他来到阿超的房子里，一直思考是谁想干自己。原本他想亲手把阿超干死，对方这样做无异于剥夺了他杀人的快感。此时的警局里，属下告诉老金，阿佐可能不是杀害阿超的凶手，因为尸检报告里阿超死亡时间是晚上10点。根据酒店的监控录像可以得知，阿佐当晚待在酒店里，根本就没出去过，也就是说阿佐有不在场证明。听到这个消息，老金脑瓜疼。可不管凶手是谁，都不可否认阿佐杀过13个人的事实。而另一边，阿佐看到自己被通缉之后，气得都要笑了。时间都不吻合，自己怎么可能杀阿超？于是他打了个电话给报社爆料，宣称自己不是杀人凶手。阿佐的行为明显是在向警局挑衅。局长看到报纸后，将所有人召集一起臭骂一顿。
会议结束后，老金连吃饭的心情都没有了，于是喜柱也给他送点吃的。在老金的眼里，喜柱永远是个单纯善良的女孩。这时他对老金说了这么一句话： 제가 정의를 위한 용기에 대해서 많이 생각해봤는데요. 악이 승리하기 위한 조건은 단 한 가지 같아요. 그게 뭔데? 선한 사람들이 아무것도 하지 않는 것? 喜柱知道自己必须得做点什么才能将阿佐绳之以法。此时的阿佐还在思考杀阿超的人到底是谁呀？他仿佛对自己很了解，可自己对他一无所知。敌人在暗我在明的感觉最让人抓心挠肝，脑瓜蒙蒙。随后阿佐来到网吧查询被自己杀死人的资料，他料定对方一定是其中一个受害者的孩子，长大来复仇。网吧老板看他抽烟后走了过来，提醒他这里禁烟区，哥们儿。阿佐不耐烦说：“你滚！”这时老板才注意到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你。拿报纸一看，发现是通缉犯，打电话报警了。此时阿佐已经查到喜柱的名字，他回想起来好像在警局见过他。这时接到报警电话的老金已经来到网吧。老金走过去一看，发现阿佐不见了，于是让所有人都站起来，逐个排查。随后在人群里将阿佐揪了出来。二人很快扭打在一起，老金一脚将阿佐踢出迷你园，又抱起一台电脑向他砸去，谁知阿佐撞破玻璃逃了出来。阿佐也是艺高人胆大，直接朝老金的车冲去。这时老金的手下正站在车旁打电话，一看见阿佐跑过来，掏出枪，可惜晚了一步，阿佐小刀直接囊你肚囊子里。随后阿佐开着老金的车撩人了，此时老金也追了出来。난데 지금 내 차 빨리 수배. 하라면 해 빨리. 被捅伤的警员还坐在副驾驶，阿佐不希望他这么就死了，否则事情会变得更棘手。此时的警局里，众人正极力通缉老金的车。阿佐将车开到了警方咨询服务室，冒用车上警员身份走了进去。喜柱正好下班，看到阿佐的背影，却什么都没有做，像往常一样回了家。阿佐走进一间办公室， 강력일반 차영사인데 신원조회 하나 할 게 있어서. 对方丝毫没有怀疑他的身份，可听说要查的人是喜柱时，小警员犹豫了片刻。 그런데 단심이 아니 남이주 모르세요? 按理来说，整个警局的人都认识喜柱。阿佐知道自己被对方怀疑了，掏出刀，直接解释自己在别的分局，所以不认识喜柱。单纯的警员相信他的说法，于是继续帮他查起资料。阿佐将刀放了回去，小警员的单纯救了自己一命。此时，喜柱再次来到那家宠物店，并买了一根和上次一样的狗链子。而阿佐查到他家地址后往他家去。喜柱知道这个夜晚一定有事发生，所以做好了迎接阿佐的准备。阿佐走进楼道时，心里一阵毛骨悚然，毕竟这个女孩是唯一刺伤过自己的人。他用手里的小刀摁响门铃，此刻心提到嗓子眼儿。随后楼道里灯就灭了，下一秒阿佐背后窜出来个人影，二人同时将刀插进对方身体里。 이런 느낌이구나. 내가 경고했잖아. 감당할 수 있겠냐고. 찌르기를 좋아하는 놈. 당신이 우리 아빠 죽였지. 阿佐自然没有否认。 15년 동안 내가 기다리고 있었는데. 喜柱一头撞向阿佐，迅速逃走。此时警局里乱成了一锅粥。 피주한테 뭔 일 생기면 넌 죽을 줄 알아 이 새끼야. 立马有几辆警车出动，往喜柱家开去。而另一边，喜柱逃到了一片丛林里，阿佐在他身后紧追不舍。人高腿长的阿佐很快追上他，谁知喜柱一刀扎进他脚上，又逃跑了。他立马打电话向老金求助。片刻后，阿佐还追上了他。二人身前正巧有个水潭，阿佐将喜柱的头不断按进水里。这时，喜柱从水里捞块石头砸在阿佐脸上。 趁其被打晕之际，喜柱跑了出来。他站在一个秋千上，恶狠狠地盯着阿佐。这个操作将阿佐都搞懵逼了。他究竟想干什么？只见喜柱取下脖子上的围巾扔在地上。 우리 이제 벌 받을 시간이야. 아저씨도 나도 사람을 죽였으니까. 阿佐本想和他同归于尽，但现在改变主意了，只想让他自己死。 此时山下传来警笛声，老金带人跑了上来。喜柱知道时机已到，于是将提前准备好的狗链拴自己脖点。 다 네가 죽인 거야. 나도. 阿佐终于意识到他要干什么，想阻止已经来不及。只见喜柱放开了手，最后自己吊死在秋千上。此时老金正巧带人来到这儿，他们认定喜柱是被阿佐杀死，愤怒将他摁在地上。如果前几次阿佐都有不在场证明，那么这次就在案发现场，被赶来的警察逮个正着。 喜柱付出了生命的代价，才帮这群警察抓住了罪犯。老金走过去抱着他，泣不成声。不久后，阿佐便被警方告上法庭。由于这次证据确凿，因此判死刑。听到这个消息后，不少人当场在法庭上哭了起来。老金没有一丝喜悦，因为自从喜柱的父亲去世后，他发誓一定好好照顾他。如今，喜柱也下去找父亲了。他用自己的生命为父亲换来了正义。这其实来说是一件十分讽刺的事。当所有人都是阿佐杀的时，因为证据不足判15年。
当阿佐不是杀人凶手时，有足够的证据判他死刑。这是应了喜柱那句话：有时候邪恶之所以会胜利，是因为善良的人没有作为。但什么是善，什么是恶，其实很难定义。比如喜柱所说的一切都是为父报仇，但他的确做了栽赃嫁祸的事儿。再比如说喜柱每天不忍心看母亲遭受毒打，杀死继父，他的出发点是为了保护母亲，但他剥夺了一个人的生命，所以他到底是善是恶，每个人心中有不同的答案。